媳妇儿，哎，我在这看了有一会儿了，你收拾我的被干什么？啊？你拿我的被干啥，媳妇儿？我拿你的被干啥？从今天开始去隔壁房间睡吧你。为啥？为啥？你心里没点数吗？为啥？没数啊。没数。你这当晚上了，你不是放屁，你就是打呼噜。哎呀，我受不了了。哎，这谁不放屁，谁不打呼噜？所以说呀，去隔壁房间里睡啊，你怎么打都没事，你把咱这屋塌烂我都不管。明白不？不明白。还有就是，你放那个屁忒臭。不是正常人放的屁都臭，对吧？再一个媳妇儿，你放的屁是香的啊？不是这个意思，你说你臭就臭吧，你说你这一晚上下来，你得放个10几20个屁吧？不，你这说话夸张了，媳妇儿，你这10几个20个屁，我把我的被打得进窟窿。我跟你说，你这都不正常，我跟你说。你忒夸张，你忒夸张，媳妇儿啊，你。所以说，你去隔壁房间里睡，你愿意怎么放怎么放，愿意怎么打怎么打。这你看，听懂了吗？这你不行，你要把它。我把这个床给你收拾好了。自己在这屋里愿意怎么打呼噜，反正我听着念就行。我改不行啊！你怎么干？这玩意儿能改啊？我有个法，你等着我。哎，媳妇儿，怎么样？我的想法怎么样？你这是哪一出呀？我那家伙慌，我嘴我晚上就不打呼噜了，就不影响你了，是吧？啊？啥子？怎么样？别气闹着媳妇儿啊！走，不是你，还不走？快说呀！我不想走，媳妇儿。你不想走也得走。我自己在那屋睡觉害怕。一个大老爷们，你害怕啥？哎，啊，那也不行，怕黑。怕黑。走吧，快点！哎，啥时候不打呼噜了，不放屁了，你就过来。不，你说对了是吧？嗯。哎。爸爸，你咋在这睡觉？你妈妈不要我呀，把我撵出来了。哎，干什么去啊？上你屋里睡是吧？啊，好，走。你拿着被。宝贝儿，走，咱睡觉去，让爸爸在这里睡，知道了吗？爸爸要工作，明天。媳妇儿，俺闺女喊我回去睡。别糊弄小孩了，走，宝贝儿啊，宝贝儿，妈妈跟你说，咱回自己房间睡，好不好？让爸爸在这里睡，行不行？为什么？你看，俺闺女都说了，让我去你屋里睡。走吧，走了。那你在这跟着爸爸睡。那咱俩睡去，闺女，咱俩睡，咱俩在这睡。不要你了，走了，你走吧，媳妇儿，你走吧，走。俺让俺闺女睡。你不是跟着爸爸睡吗？你怎么又来了？我要爸爸放屁臭。怎么了？爸爸放屁臭。哎呦我的妈！爸爸放屁臭。爸爸又放屁了是吗？我要放屁了。那你跟着谁睡呀？我跟着妈妈睡。好的。